他来了，他来了，他接到稿子就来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强。众所周知， NBA 球员可以算得上是世界范围内身体素质最为顶尖的那批人之一了。不说那劲爆的天赋和肌肉，就是单单身高这一项就不是普通人能比的。不过即便 NBA 球员身体素质已经这么强了，却还是难免会被民间大神的身材无情碾压。不信就来看看下面这些图吧，看完你就能感受到什么叫做高手在民间。在洛杉矶这个名人云集的城市，你在街上随便晃一晃都有可能撞上某个明星。这不，快船双星在来到快船后便在健身房偶遇了州长施瓦辛格，这名人相见自然要合影一番。然而从合影中我们可以看见，已经74岁的州长的身材完全不输身旁的乔治伦纳德。也还好这是老年州长，要是换成年轻时的他，估计快船双星会被秒得渣都不剩了。被誉为詹姆斯接班人的西蒙斯平时也是个妥妥的健身爱好者，在一次健身过程中，西蒙斯则被一位亚洲球迷成功 gank 到，合影啥的肯定是少不了了。不过在合影中，这位球迷的手臂维度居然足足要比西蒙斯壮了两圈。要知道西蒙斯的肌肉可是丝毫不逊色詹姆斯的，结果还是被球迷用亚洲麒麟臂上了一课。威少身体素质可以说是一号位中独一档的存在了，全力冲起来根本拦不住。不过就是这样一位身体素质劲爆的球员，却被高中生给抢了风头。在一次观战高中比赛的过程中，威少亲切地开启了合影环节，但出人意料的是，与威少合影的高中生的块头简直跟前者如出一辙。要知道这个孩子只是高中生呀，要是未来能经历 NBA 级别的训练，成为下一个威少也不是不可能。威少身材输给高中生球员其实还不算离谱的，我们来看看小托马斯是怎么被初中生碾压的。在成功和偶像小托马斯合影后，这位初中生也是很激动地把照片分享给了自己的妈妈，结果他妈妈却疑惑道，这是你的哪个同学，能被别人错认成初中生？只能说小托马斯的身高还是硬伤呀。一般来说，坎特2.11米身高无论放在哪里都是碾压别人的存在，哪里轮得到被别人碾压呀。不过凡事皆有可能，这次坎特就被球迷给完完全全碾压了。合影中站在坎特旁边的是目前的世界最高人类苏丹科森，他的身高达到了恐怖的2.46米，足足比坎特高了35厘米。在这样的绝对海拔面前，坎特终于也感受到了被身高碾压的感觉。奥尼尔之所以能够成为历史最具统治力的中锋，靠的就是他宛如大鲨鱼的无敌身躯，身高2.16米，体重达300多斤的奥尼尔就是妥妥的巨无霸。估计是觉得自己已经没有对手了，于是奥尼尔便走上了 WWE 的舞台，想要一展雄风。没想到在大秀哥面前奥胖直接傻了眼，不仅身材被无情碾压，引以为傲的力量更是被前者秒杀。要是不关注篮球的人看到这张图片，还以为大鲨鱼说的是大秀哥呢。 And 他走了，他走了，右下角点个赞再走啊老板。